迎收看111年10月3号的港都新闻，我是赖昌邦。新闻首先带您掌握今天的新闻焦点。为了推广优质在地农产，高雄市长陈其迈以行动力挺，前往旗塘农创园区参加111年旗山香蕉文化节，强调市府与农民同一阵线，致力做农民有力的后盾。台积电来高雄设厂，带动高雄房市发展，许多建商打着台积电的口号开高价，而投资客进场也连带推升房市的热度，但是现在的房价却让许多在地青年难以负担。诈骗集团又有新手法，近期全台各地有多位县长、区长或村里长等公职人员遭人冒用照片和名字成立赖账号，并且联络地方的里长、邻长借口骗取钱财。光是在高雄就有24位区长被人冒用个资成立假账号行骗。为了推广优质在地的农产，高雄市长陈其迈以行动力挺，一号前往旗塘农创园区参加111年旗山香蕉文化节。他表示，农民的事情就是我们的事情，强调市府与农民同一阵线挺到底，不只做旗山蕉农的拉拉队，也致力做农民的有力后盾。一来到旗塘农创园区的活动会场，高雄市长陈其迈立刻和地方人士热情地打招呼，而舞台上的舞蹈表演也相当富有旗山在地特色，为现场炒热气氛。由于最近香蕉的价格低迷，陈市长表示市府都有持续关注，强调会为蕉农们顾好价格，以多元行销策略媒合通路，扩大市场，分散香蕉盛产期的产销风险。咱会看介绍吼，啊，若足贵啊吼，迄阮就收袂起啊吼，啊，若介绍少啦，阮就搁较收吼。这点我有交代咱的农业局吼，会甲咱高雄遮咱的农会来做合作，10月。全联加家乐福，即马嘛开始拢起嚟啊吼。啊，你讲用香蕉吼的二级品吼来做一个二级二品加工，对农民实际是一个利多啦。因为第一，我二级品不要把它去化掉，来做一个加工。对于农民的收入嘛就 OK 了。至于农业保险的部分，陈市长强调，应该透过合理的计算方式，对农民更有利，以缓和农民朋友的负担，保障蕉农收益。咱一年哦，不能用全国一年的平均的计数。啊，我也要甲咱农委会报告，就是讲哦，应该要用两届平均啦，哦，有一个较年初，啊，一个较年尾，迄计数的无啥共，吼。啊，有当时风台落雨，迄也阁无啥共。所以这个收入应该是用安尼来计算，啊，这较合理啦，对咱农民较有利。哦，产品我们有那个社区吼美食农特产品香蕉的美食分享，哎，我们各社区都有一个特色，引导一些食品加工厂来制作香蕉蛋卷啊、香蕉蛋糕、香蕉脆片的其他的，来征收农民的收益。旗山地区素有香蕉王国的美誉，香蕉等农特产品品质优良，现场也大秀香蕉等多项农产加工品的开发成果，各项创意美食都相当吸睛。记者邱玉婷、赖昌邦高雄报道。高雄市议员黄天煌在市政总质询上向市府环保局表示，选区内有弱势户堆放大批的回收杂物，影响了环境卫生及消防安全，希望市府单位可以帮忙处理，但是环保局人员却以必须收费为由冷漠对待。环保局长当场为同仁的态度向黄议员表示歉意，并且说明会加强改进。同样的垃圾屋处理方式，在市区和偏乡却有着天壤之别。高雄市议员黄天煌在总质询上向市府环保局表示，服务区内有弱势家庭，家中堆满回收杂物，已经影响地方环境卫生，寻求环保局派员前往，却表示要收费才能进行处理，导致当地里长以安抚住户为先，垫付5000元给住户，公所再付费8000元给环保局。黄天煌对此表示不满，希望公仆在服务民众的态度上要再加强。这一部分跟黄议员这边致歉，就是说有处理不周到的地方，或者是有不是很恰当的地方，还请议员这边见谅。蹲这个回收物品吼，啊来造成脏乱问题、环境卫生的问题吼，啊有住边的住户拢真烦恼，今万不日吼回收来造成公共安全的这个问题啦吼，请咱环保局清洁队吼去处理。伊也无爱作为，伊是讲啊，这个私人领域吼，因无法进入吼，
我感觉这个讲法吼，咱非常袂当接受啦吼。啊，总是咱政府要有公权力来解决咱地方民众的这个问题嘛吼。啊，这也有前例吼，过去三明区、前金区拢发生安尼的这个状况，啊，拢是由环保局吼去做清理啊、清除吼。结果大寮这个案例变作啊，咱大寮区这个啊清洁队队长吼，我想这态度啊，甲这个专业工作人员吼，为民服务的这个精神，一定要心态要调整过来啦吼。真侪人拢因为讲啊，遮个问题要安怎想办法解决，但是你结果换你是这生问题出来，互公务人员大家头疼吼。我感觉这种的这个心态非常不可取啦。黄天煌希望市府在关注偏乡地区的事务上要再加强外，民众安全第一的道路品质也要提升。黄天煌列举多张相片表示，居民住家外的道路坑坑巴巴，市府要加紧沟通管理单位，尽速来刨铺维护，给市民安全回家的路。针对着咱大寮区有真济路面吼，有当时也是卡着树林地，啊有当时也是卡着啊这个啊中央部会的这个管理机关的这个地吼，往往咱市府无法度去做这个维管吼，啊所以拢造成这个多头马车啊，三不管地带，就是大家拢无爱管啊。但是，即咱市政府应该要出面吼，去传播吼，啊来做即个统一协调吼，啊会当予咱即个路面吼，啊会当来即个啊重铺，啊会当予咱市民朋友吼一条安全啊即个平安的即个道路安尼。黄天王表示，有些路权归属中央单位辖管。破损修复遥遥无期，期盼市府依照全责单位来协调，提拨经费先行处理，让市民出入安心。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为了协助用毒少年顺利复归社会，高雄市毒防局和青少年关怀协会特别规划开设系列的职场体验活动，希望让学员们透过做中学的方式了解职场实务工作，并且学会一技之长，衔接就业，来找回人生新方向。你的手上下要一致，那学员大家要一起共同来做这件事情，那这个就很漂亮哦。为了协助施用毒品少年顺利复归，高雄市毒防局和青少年关怀协会共同办理青少年职涯探索与就业育成系列活动，而今天特别开设烘焙课程，让学员们透过做中学的方式来了解职场实务工作，后续也希望协助对餐饮有兴趣的青少年考取证照，顺利衔接就业，找到新生活目标。那所谓技能培训优先，就是希望我们的这些孩子能够在据点里面学习到一技之长，那有了技能之后呢，将来再进行就业的媒合，然后能够顺利的复归社会，那也能够自力更生，那也就是能够赢得钓竿，学得一技之长呢，远比能够给他一篓鱼这样的概念来得好哈。那当然很重要的，在学得一技之长的过程当中，是培养他们正确的一个生活的概念，以及在职涯的探索当中找到自己的兴趣。做点心、做烘焙这一部分的话，我觉得其实对孩子而言的话，对哈，其实是对于他们整个一个耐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考验。那再来就是说，包含包装的部分，他们要开始去学习怎么样去归类，怎么样去统整，然后怎么样把这个商品是能够把它完完整整呈现出去。好，所以我们都说，其实课堂上讲很多，其实不如其实在这边以手做的一个方式，嘿，我们一直在讲就是以做中学的方式，如何让孩子去学习跟成长。在现场，学员一边听着老师的教学，一边动手做，并且将做好的饼干送进烤箱中，每个人都相当有成就感。而今天担任讲师的洪师傅说，自己也曾经迷失过，后来也是通过烘焙重新找回方向，希望能够分享自己的经验，激励参与学员为自己培养一技之长，重新翻转人生。我觉得不管过去做错什么事情，对于你未来也许会耽误一下子，可是我觉得你后面一定要够努力啦，找到自己喜欢的东西最重要。然后有一些脾气比较暴躁的，刚开始一定很暴躁，没有错。可是到后面他们做出喜欢的东西，我相信他们一定不会暴躁，哎，会很有成就感啦。因为我以前就是一个脾气很暴躁的，怎么做我都怎么想摔东西。然后
我发现后面越做越漂亮，越来越有成就感的时候，对这项东西就有兴趣，然后后面就做到像师傅这样子。然后我希望大家也可以找到自己的兴趣啦。用毒少年多半已经提早离开校园，又因为工作经验不足、稳定性较低等特质，难以顺利就业。因此，毒防局希望透过不同的课程规划，让学员们找到职涯兴趣，优先培训技能，在媒合就业，让大家取得职场钓竿，顺利改写人生。记者萧怡轩，高雄报道。位在左营的国家体育场原本是中央管理，现在交由高雄市政府代为管理运用。这里有重大赛事的时候总是特别热闹，但是平时除了一些部分被用为左营运动中心之外，其他的区域都是静悄悄的。有议员就建议，好好的场域应该要多加活化，不然就可惜了。偌大的场地，上百人在跑道上跳排舞都不是问题。位在高雄左营的国家体育场原本叫做世运主场馆，为了举办世界运动会，中央花了大笔经费兴建，而后来市府在去年中旬接手管理。这里的场地虽然好，但是平常都没有开放，都要等到有大型的赛事才运用得到。高雄市议员陈梅娟不免觉得有点可惜。因为这个过去都是做国家赛事才有使用，那花了这么大的经费，然后结果只是为了几个赛事，然后就一直都关在这里，都没有对外的开放，我是觉得蛮可惜的。包括经费上，过去是中央支应，那后来高雄市政府接管之后，在财政上也是相当拮据的，所以我也觉得这个部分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些作为，市政府应该要有一些配套做法，该怎么活化这一个场域的。花了50亿元所建造的体育场回归地方来管理，有一部分建起了左营运动中心，受到民众的热烈好评，但其他部分要如何善用并且活化，议员给出了建议。那当然现在尾翼那个地方我们在议会一直争取说，现在也有做国民运动中心的规模，小型的规模出来了，但是我觉得还是不够，应该要好好的运用这个场馆啊。当然多办一些赛事以外，我也希望说，比如说它这些的停车空间，它有600多个停车空间，那扣掉这些逃生区必须的预留的位置以外，我觉得它至少可以释出一半以上的一个停车位置来回馈我们社区。不止蓝营议员这么说，绿营议员也希望市府相关管理单位能够尽速推动国家体育场的活化，甚至是可以让球队定期进驻作为练习或是比赛的场地。在这4年的疫情当中，我也是时常的提起说，我们这样子的一个世运主场馆，平常的闲置的时间确实是有一点长，那也很希望说能够引进各国非常精英的球队，来把这个地方当作是一个练习的一个场地，让这个地方能够尽情的去活化，而且也可以带动我们的一个运动风气。其实这里常被拿来当作是演唱会的场地，尤其知名乐团五月天也是常客，在明年韩国女团 BLACKPINK 也将来高雄 K 唱，只希望好的场地能够多运用，别让世界级的体育场变成了蚊子馆。记者黄冠维、林嘉义高雄报道。台积电来高雄设厂，带动高雄房市发展，许多建商打着台积电的口号开高价，而投资客的进场也连带推升了房价热度，但现在的房价却让许多在地青年难以负担，为了谋求更高的薪水，也只好选择离乡背井北漂打拼。高雄劳动人口中从事高科技产业的比例相当低，虽然台积电设厂渴望能吸引外地就业人口移入，但随之而来的高房价加上近年基本民生物资价格不断走高，都让许多在地青年喘不过气，只能选择离开高雄寻求更高薪的工作。这个其实也反映在就是整个人口数越来越少，然后外移的状况非常严重。相对160万的高雄劳动人口，4到5万名这个半导体产业链的就业机会，相对是少的，所以没有办法进入半导体产业链的人，他的薪资跟他的生活环境怎么样？因为台积电来去做整体的提升哦，我相信这个需要时间在带动整体的产业环境，但是台积电来它是整体推动高雄的就业环境机会，它是整个高雄产业结构的最后一块拼图。
台积电在高雄设厂，上下游供应商也跟着落地高雄，为半导体产业发展带进巨大效益。但对于大部分在地人而言，却只能感受到不断攀升的房价及物价。针对如何提高一般劳工阶层的薪资，市议员林宇凯也提出建言。我觉得合作经济是一个很好的方向哦，比如说一些基层的清洁工，或是造福员，或是保姆。这些他们其实都可以组合作社，然后用自己接案的方式，不用再层层转包，被抽了很多的中间剥削的部分，把这些劳务的报酬回馈到出劳力的人身上。高雄近年积极摆脱重工业印象，转型高科技产业，但除了大方向的产业转型外，针对各个区域的人口特质发展适合的地方建设，对于城市进步来说也是相当重要的一环。就不一定就是说你每个地方都要台积电，因为台积电它是一个旗舰型，但是我们除了旗舰型以外，我们需要发展辅助的一些供应的小型的中小企业，那才是我们在高雄或者是台湾最主要的主力，是在这个地方。少子化加上青年北漂，让高雄人口数不断下滑。虽然高雄近年积极转型科技产业，渴望能带来新气象，但是在发展的同时，还是要多关怀其他的劳工阶层，以免人口一再流失。记者潘志光、苏玉文，高雄报道。诈骗集团又有新的手法，近期全台各地有多位的县长、区长或村里长等公职人员遭人冒用照片及名字成立 LINE 账号，并且联络地方的邻里长，先亲切的问候取得信任之后，再引各种借口趁机诈骗财物。光是在高雄就有24位的区长被人冒用个资成立假账号行骗，挂着区长的头贴，连名字都取得一模一样，透过通讯软体 LINE 向里长贴心问好。没想到这居然是诈骗集团的新手法。高雄38个行政区中，目前就有24个区长遭人冒用个人资料新设 LINE 账号，企图假冒区长，在取得李林长信任后骗取钱财。他的借此的部分是以上面有些政策要推动，然后必须要用资金来做执行，所以说要整个要求的资金从10万到50万不等，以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在从中诈骗。身份被冒用，让3名区长好困扰，除了向警方备案外，还得一一告知每个亲朋好友，提醒不要受骗上当。当然是非常非常困扰，其实这样的一个不法集团就是利用我们公众人物，大众对公众人物的这样的一个信赖，然后利用这样的一个假账号的冒用名义的方式，然后企图来获取不法的暴利。诈骗集团盗用公职人员照片及姓名成立新账号行骗，令人防不胜防。3名区内就有里长误加了假区长的 LINE 好友，幸好及时警觉，才没有被骗钱。2-3个里长都有直接以为就是换新的手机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说直接加入来。后来他们警觉到问候的方式有点就是有异状，就是说经过求证之后才避免这样的一个受骗。目前全台有许多县市都出现类似的诈骗手法，刑事警察局已经成立专案小组侦办，提醒民众收到来路不明的讯息，务必谨慎查证，以免受骗上当。记者潘志光、苏玉文，高雄报道。左营高铁路往北过了崇忠路之后，车道突然缩减，慢车道的车辆必须往左偏，否则会撞上文府国小的通学步道。民众为了行车安全，在步道上加装反光器具，但是却影响了市容景观。福山里里长希望市府能够严厉改善，以兼顾交通安全和市容景观。文府国小在崇忠路的转角路口上，除了有大大的慢字标志，还有左转的指示标志。因为高铁路往北的慢车道车辆碰到车道缩减，不转弯的话会直接撞上通学步道，用路人对于这样的道路设计感到很奇怪。可能是因为之前设计的时候没有设想得到那么周到，对，然后等到就是发生一些交通意外事故的时候，他们才想办法来解决。哦，是啊，这边就好像断掉了哈。到晚上它不是非常明显，它只是有2个闪灯这样子，警示灯啊，所以机车族万一骑得太快，到这边会刹车不住，
有时候会冲撞上我们的人行步道上面。因为道路缩减，是否在这个路口设置指示标志？但福山李里长表示，还是有用路人来不及左转而发生车祸，因此才会有民众又在号志下方加装了许多反光器具。但这样失色的标志还是不够明显，看起来也非常凌乱。由南向北的时候，刚好是遇到那个文武国小他的整个同学步道，所以会有善心人士呢把它围起来，啊，避免让机车族撞上我们的人行步道上，但是也造成我们都市景观上的不好看。虽然就是有碍脏观，但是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经过市府相关单位前来会勘，发现这块凸出来的人行道是文府国小在高铁路开辟时就已经划定为通学步道，高铁路的路幅只好缩减。经过讨论之后，为了考量交通安全，决定先暂时保留私设的反光器具，等到学校整修步道时再一并施作。道路要去做拓宽，必须影响到文鲁国小这一块通学步道的内缩啊，这个部分可能会比较大的工程，这个需要很多单位来协助办理或者是会勘。在短期间之内，请交通局把我们目前的号志做一个比较明显的加强以及引导，让我们的机车族能够有一条平安回家的路。笔直的道路方便好走，突然转弯或者车道突然缩减，会让用路人感到措手不及。除了做好标志提前告知之外，也要有缓冲区，减少用路人的伤害。记者邱玉婷、赖昌邦，高雄报道。重阳节到了，高雄市长陈其迈前往楠仔区都会公园和长辈同欢，不仅随着轻快的音乐节奏手舞足蹈舒展筋骨，他也关心长辈们施打疫苗的情形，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佳节愉快。而现场随着摸彩送礼也进入了高潮，场面相当的热闹。一来到楠仔区都会公园，市长陈其迈立刻和现场的长辈们一起大跳健康操，大家跟着轻快的音乐节奏手舞足蹈舒展筋骨。我们人口现在渐渐老化，我想来看到今天其实这些长辈都非常踊跃参与，那也代表其实他们的身体都非常的健康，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现象。接着陈市长关心起长辈的身体健康，提醒长辈疫情已经进入第二阶段，现在流感疫苗和次世代肺炎疫苗可以同时施打，另外也要多注意登革热防治，强调落实循道清刷，加强环境清消。我们65岁以上的住得近，第四剂差不多住到要50%，离县市来讲，咱资料袂歹，但是安尼无够。啊，像我吼，我这50几个吼，我都住到第四期啊啦吼。啊，咱所以长辈时代吼，那厝内吼，尤其那这个有小可带着一寡身躯病痛的吼，各路一定爱去住。啊，所以去住这个疫苗啦，第四剂住落吼，啊，保护咱的身体会搁较好。所以你这个长辈时代提醒。另外，陈市长也说明楠仔的地方建设和愿景，包括新台17线分段通车、解决右昌淹水的问题等，市府会全力冲刺，期盼打造安居乐业的友善环境，让长辈健康就地安养。咱的新台17线第一段已经通车，啊，第二阶段嘛，连咪要通车，即摆后盖，咱的新台17线为主干到咱的油厂，啊，咱的遮阳气功。会到咱的遮阳大路，这个已经行政院嘛要甲咱斗三工，要斗支持，这个一定会做啊。5124，赖亿旺，好不好？手举起来，手举起来。最后，在紧张刺激的摸彩声中，陈市长抽出活动最大奖，恭喜幸运的长辈把大奖抱回家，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佳节愉快。记者邱玉婷、赖昌邦，高雄报道。高雄市长陈其迈也出席了小港区重阳敬老活动，他再次宣导鼓励长辈施打第四剂和第五剂的新冠肺炎疫苗，而公费流感疫苗也已经开始施打，两种疫苗可以同时接种，鼓励长辈前往施打，同时也提醒长辈如果确诊，经由医师评估，开抗病毒的药一定要吃，除了能够减轻症状之外，也可以避免重症。市长陈其迈出席小港区重阳敬老活动，他再次宣导鼓励长辈施打第四、第五剂新冠肺炎疫苗，公费流感疫苗也已开始施打。鼓励大家吼，迄个新冠肺炎疫苗要赶紧去做，吼，48%还快当做较济无？啊，因为这个咱的长辈时代呐，吊着吼，这也较麻烦，吼，
有哪些动静较严重？啊，咱市府，大家拢知影，咱今仔里长来你遮吼，咱之前咧前几节咧聚会时阵，咱里长拢安尼分传单单，啊，大家拢处甲真好。啊，所以要拜托大家，就是讲第四剂、第五剂，咱的新冠肺炎的疫苗要赶紧去做。啊，第二呢，流感疫苗即摆嘛咧做啊。啊，这两种会当兰州的做赶紧，所以你着去咱的诊所，还是去咱的市区内底，咱的社区的接种站，这两项一届啊，大家做会。陈其迈指出，市府和议会全力支持小港地区建设，除了小港林园捷运延伸线最快今年底可动工，国道七号经过十年环评审核已通过，即将全面启动。市府到议会，咱拢足关心咱小港地区的建设，所以包括小港到林园的捷运已经行政院核定，若较紧的，今年底。啊，若较慢就输出啦。明年起，咱个捷运小港到林园就会通车，就开始动工开始。啊，第二呢，国道七号这条就是北桃干道，安尼来走林园大桥要去啊国道十号，后界会开车大台就拢走去迄条去啊。这条咱个环境影响评估。安尼五十年啊已经过啊，所以后下咱港区的货柜车会走专用道，那另外一条的货柜专用道，拢总十四个，最近要上完工到，若较紧的年底，啊若较慢的明年起，这条也要动工。此外，小港医院第二医疗大楼已动工，盼如期如职完工。提升小港区等南高雄及重症医疗量能，守护小港长辈乡亲的健康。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传统的街边小吃烤玉米，在一位年轻老板的经营之下，不仅兼顾香气和口感，还能够穿上全黑外衣，化身创意美食。而美味的关键就在于粒粒饱满的玉米，搭配用心研发的酱料，让客人都愿意耐心等待这现烤的美味。将精挑细选的玉米插上铁棍，再用力刷破表面后，就能把玉米放上炉台烘烤。接着刷上的酱料就是各家烤玉米特色关键所在。这一家有一位二十几岁年轻人创业的烤玉米，老板特别研发全素的酱料，好吃程度完全不输放了很多新香料的烤玉米。我做全素是因为现在的那个素食者啊，吃素的人越来越多。外面烤玉米是荤素的一起卖，像荤食的话，基本上是用新香料，像是蒜头啊，或者是像说比较重一点的味道，像猪油啊，去提味。那变成说他们会担心到会不会他们在做酱料或者是在制作备料过程中会沾染到一些像是荤食的东西，因为我是用那个坚果类，像花生、芝麻，还有那个中药材。去做味道补强的这个动作，很喜欢坚果这种香气的人的话，那接受度会蛮高的。我本身是一个不喜欢麻烦、不喜欢争议的人，那就干脆就做全素的就好了。谢谢，陈老师，谢谢，拜拜。不止对酱料要求，老板特选口感软 Q、微带黏牙感的双色糯米玉米，搭配上独特酱料，创造出耐嚼又喷香的口感，也难怪客人都宁愿等待，也不愿错过这现烤美味。我是用那个双色糯米玉米，它那个农业代号是802。那现在不管是像可能水煮啦，或者是说烤的，基本上都是用这种比较偏多啦。那它口感的话会比较偏向软 Q 软 Q 这样子，那也比较适合现代人喜欢的口感。那帅贵姓？哎 ，Hello， 你的玉米好了。老板，你这个烤这么焦，我不要啦。哦，这不是烤焦了，这是我们的招牌松露顺蕨黑。主要的材料有松露啦，还有黑芝麻跟竹炭粉。外面吃不到啦，外面吃不到，对吧？全台唯一啦，算是我是第一个这样做的啦，把西式的东西跟中式的东西做合并这样子，对吧？啊，也会让一些喜欢烤玉米的人啊吃到不一样的感觉。如果跟别人一样的话，去吃别家的就好，干嘛还要来？老板自豪独创的黑松露玉米，不止外表吸睛，
口味也是外面找不到的。会这么用心研发不同口味，除了自己本身对烤玉米的喜爱之外，也是不想让这传统台式美味有一天消失。自己就喜欢吃烤玉米了，那再加上说现在做烤玉米的人越来越少了，几乎已经快要看不到了，那这种味道当然是不能失传了，要让它继续下去这样子。我在这附近工作，然后路过看他们家的玉米还蛮特别，就是所以再来买的。他们的酱汁还蛮独特的，然后也不会腻，玉米还蛮 Q 的，我就还蛮爱吃的，还蛮香的。年轻人烤玉米有创意，也有为客人设想的贴心。老板在每个包装袋上都附上牙线棒，让绅士淑女们吃烤玉米也能不塞牙缝，只留下享用美食后的满足。记者萧怡萱、蔡怡文，高雄报道。网络上流传一则标题为一天喝超过两杯奶茶会生肾结石这样类似的谣言，让常喝奶茶的民众有些恐慌。而经过医师证实，其实并不会因为这样而产生肾结石，民众真正该担心的反而是肥胖的问题。同时也呼吁大家不要轻信网络上的谣言，以免误人误己。高雄的天气总是炎热，人手一杯手摇饮已是盛夏消暑必备。之前在网络上流传了标题为一天喝超过两杯奶茶会生成肾结石这样类似的谣传，事实真的是如此吗？民众的看法又是如何呢？这个比较有一点无稽之谈，因为奶茶它最主要如果是鲜奶的话，补充蛋白质应该不至于吧。文章的论点是说，红茶的草酸加上牛奶中的钙质会形成草酸钙，累积在人体内将导致肾结石。不过经过医生证实，这是一则假的讯息，民众无需太过担心。另外奶精不含钙，所以也没有肾结石的疑虑。不论是加了鲜奶又或是奶精，对人体肾结石都不会有直接的影响。这个草酸钙生成之后主要是由肠道排出，就像我们吃进去之后就是直接在肠子里面形成结石，那就大便就大出去了，那基本上是不会进血液，更不会说就是被代谢之后就是流进尿液。大家比较需要担心的反而就是肥胖的部分，而不是有肾结石的部分。在社交媒体里广泛传播的假新闻中，尤其面对这些难以查证看起来很有道理的健康假新闻时，应该先保持着疑惑的心态，先不要转传。如果想要查证讯息的真假，最好的途径就是取得医生与专业人员的咨询，以免错过治疗疾病的先机。所以偏方也好，或者说这些讯息也好，有没有根据所谓的一个医学常识、医学知识，甚至有没有经过研究，然后确定它是真实的一个资讯，其实绝对都是一个问号。如果说你觉得你完全没办法确定这个讯息是真还是假的话，我觉得我们还是要问一些专家、学者的一个意见。不论是经由手机、平板或电脑，我们身为网络世界的一份子，对于从网络媒体上获得的资讯，应该要有责任化身守门员，提升对相关假新闻的辨识能力，让假讯息不再流传。以上是记者邱奕涵，高雄报道。想要掌握最在地的即时讯息，除了准时收看港都新闻之外，也可以搜寻高雄都会台 YouTube 频道或 FB 粉丝团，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就不会错过喽。接着提供您最在地的港都生活讯息。We'll be right back.
以上是今天的港都新闻，感谢您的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我是赖昌邦，我们下次再会。